OK，这就可以暂停了。亲自操刀了？有人搞的，他们都会搞。我说你亲自弄的？哪个？你啊。好，发一种撩劲的感觉，咬咬牙对着镜头。可以，这不需要。好，你过来。接线，线没接。隔墙等一下再装。这肯定不会差错，他反正就是对不上，他要差错的话，这么多 OK， 不是不打。搞个什么？不用嘴子，嘴子傻子都知道。嘴子不用啊，这个傻子。应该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再拍个全景。好，留两下不掉就行了。好，过来。然后一会儿拍一个完整的，这不然太大了，这录个10来秒、20来秒，回来。